那个年代，地球还没变得平坦。那个年代，地球还没变得平坦。我没见过海，也没踩过沙滩，跳过坡坡坎坎，上学放学都拐那几道弯。那个年代，地球还没变得平坦，收到的信封剪下邮票，泡湿再晾干，灌满墨水的钢笔，一个字一个字写出思念与平安。那个年代，地球还没变得平坦，我们挽胳膊聊天，啃着变凉的早餐，向哪个方向望，天边都是山。那个年代，地球还没变得平坦，云总从天上摔下来，湿漉漉的空气中，妈妈把泡湿的书一页一页熨干。她说，不怕慢，只怕站。2024年1月27日，黄楠。